天天太难过，困难我害怕往头过卖熊的紧张我看你主播你听啊听听我像父亲都说了呀我还没有地上的大公主地上的大公主像在今天起码随便啊不会走只有我的嘴巴的一颗露水艰难为你去只能阻断虽没有时机但是会见你啊我说吧让我说吧我有什么难色只你一波才敢接来看甜甜，甜甜，你把你的车子挪动一下。甜甜，那个车子不要停在那个我们的庙正前面，然后让丹江丹江有个架头姐哦，你把车子挪动一下。甜甜，你把你的车子挪动一下。